哎呦，啊你哪会来啊？今仔哪遐早关门？明啊，你巴肚有枵未？你要食啥？阿妈煮互你食。唔免啦，我袂晓。啊无，你唔食烧汤好无？好无？我问你哦，你感觉什么好啊歹？你是有介意倒一个日本人哟？唔是啦，我是问看卖呢。上好是卖啦，日本人吼无一个好人。听你咧凊彩讲的啦，什么款人哦，拢嘛有歹人好人，谁那日本人都拢伊上歹人。好啦，就算讲唔是歹人啦，啊伊若嫁予日本人，就爱对人去日本呢。啊到时阵咱若是破病，也是发生什么代志，是要倒去找人。谁那叫日本人都要带伊去日本啦。啊，就算讲吼，无要去日本啦，啊恁囝婿讲日本话，你敢听有？咱会用叫伊学台湾话啊。哦，你是咧闹翻颠哟？啊，日本人是大头家呢，是安怎人就爱学台湾话啊？好啦，阿母，你莫搁吵啦。我也无讲我要嫁予日本人啊。啊，那安尼你是咧问啥？总讲一句啦，你若想要嫁予日本人吼，我无同意啦。你嘛爱听恁母爱遐练小话，啊，唔管这一款人哦，只要恁两个人相依爱，啊，伊有尊重你，会用照顾你规世人的哦，你尽量去甲嫁，我支持。啊，若黑人咧，黑人你也要好嫁哦。阿母，你真正白讲啥？讲我老翻颠，你才老翻颠啦，那黑人你去嫁。谢先生，你人伫遮？我去店的找你，啊你无开，我就来遮等你啊。哦，歹势啦，我今日有代志。啊，过来，我朋友送我食明治世界鸡卵糕，我一个嘛食袂了，讲惊放较歹去。请你食。多谢。要起来坐一下无？啊，毋过我厝内面无咖啡，干那茶尔。好啊。可能是伙食歹去啊，要毋过即摆店拢关啊。啊，明仔载我去会社，搁摕一个互你换。好啊。歹势呢？啊无，林刚，你敢有蜡烛？我煞袂记的。どうぞ。美味しそう。いただきます。いただきます。俊俊啥？你敢袂记哩？前两天我捌问你，你家己一个人生活，敢会感觉足傻逼死的？会记啊。我嘛是家己一个人啦。咱做伙生活好无？俊俊啥？
一生守っていきます。あなたは将来を任せてください。お願いします。有闲啊，我搁写2条洪忠英甲海地想的作品。先生是不是嘛要写右上迄款条啊？什么条？靠条啊！因为听人讲新先生是靠条啊。晓了写啦。有闲遐甲昨好遐完全无共款。有闲遐也是维持种优雅有感情的风格就好，而且社长也无一定要求咱要甲信利共款啊。咱哥伦比亚 style 啦。大家早。顺顺姐啊，顺顺今日看起来满面春风哦。应该讲看起来有喜事才对。喜事？什么喜事啊？部长，社长请大家去，有代志要宣布。总督府上新的消息，就是国民化政策。国民化政策都有的话，就是推行国语。这对咱做本地流行歌曲的人来讲，会有偌大影响，大家应该知影。社长，你的意思是以后拢袂用出台湾歌？毋是袂用出，是袂用出遮济。这个意思是毋是讲要减产？那安尼，这边我建的10条歌，是毋是讲袂当用啊？这边还阁无问题，后边开始可能爱减一半。无得靠有一天啊，完全拢袂当出台语歌。そうなるかもしれないね。总督府的政策拢是对内地咧行。この間内地に帰った時、よくこういう噂聞いたんですよ。戦争はすぐ始まる。特に中国とは。哪会安尼？真正无要录台语歌哦！遮尔侪人爱听台语歌，无录真无彩。即马台语歌的市场拢起来啊，减录还是毋录，拢是真拍算的代志啊。袂当唱歌，我毋知我阁会当做啥。魏英兄，你有啥物看法？无啥物办法嘞，环境拢变安尼啊，咱只好尽量坚持落咯。若袂当管去盘，你敢会继续做剧？会啊，做剧是我的兴趣，我是袂停落来。我想哦，我应该向你学习啦。顺顺姐啊，你拢袂烦恼哦？烦恼啥？烦恼无通唱歌。袂啊，我要嫁人。真的啊假的？你真正要嫁互师奶先生哦？恭喜啊，顺顺。啊，佮有决定啥物时阵要结婚？还袂定咧。那需要我斗3工。你骹手有够猛啦！马上10几条你搁写出来啊！哦，即摆是咱要加的扛棒啊呢，客房要卖偌济，即摆拢看你啊！那是我啦，照我遐功劳嘛真大啊。对啦，啊等候，报酬感觉有爽快无？莫讲啥物报酬啦，个人做个人。好，安尼吼，继续甲好歌拢写出来啊！王峰兄，阮来提歌啦。好，哎呦，
文宏师你嘛来啊？系啊，阮甲红红师吼嘛又来啊。对啦，这文宏师哦，拢是甲林秋咧合作写曲啊，算是哥伦比亚始终哦。欢迎欢迎啊！好啦，来，坐，大家坐，来，这样。文宏仔最近无甲林秋仔合作啊？无啦，林秋最近写较少，而且听讲哥伦比亚、台湾歌要出较少咧。真是嘞哦。啊，恁敢无听讲？那哥伦比亚是毋是拼袂行阮力大，所以是要投降啊？一定是。来，各位。老哥，你来啊！听讲开始阮拢社长要检讨出台湾歌去播，实在真拍算嘞。咱台湾歌才拄啊开始试行尔，就国去互限制啊。这就是殖民地的悲哀啦。咱台湾人的悲哀啦。我咧长山读册的时阵哦，长山人拢讲我是日本人，啊，转来咱台湾哦，日本人讲咱是强国哦，咱到底是啥物人？来啦。顺顺，静桑，你来伫遮？听讲你要结婚啊？要嫁予师奶是啥？是毋是真诶？是啊，歹势啦，我袂赴通知你。我想讲这2天贴吧印好才甲你送去的。你阁会记咧？咱迄边去东京录影时阵，我问你讲，你敢会想要嫁予日本人？你是安怎甲我讲的？会记。是安怎即马要改变心意的？是啥？是毋是对你真好？你是毋是真心真意在对待你？我嘛同款啊！安怎你拢无爱予我机会？先生，你莫安尼啦。伫我的心目中，你一直拢是我足尊敬的人。你是我的先生，我永远我足尊重你，感激你。啊，毋过，わかりました。只要你的心目中，我会嫁我这个先生，安尼就好。不管你以后拄到什么代志，只要你需要我，我拢会来到你的身躯边。